黄陵，位于江西省东北部，被国家地理评为中国最美乡村。黄陵梯田，全球最美十大梯田。非遗文化，徽剧，傩戏，晒秋习俗，世界独一无二晒秋文化起源地。白墙黛瓦杏叶黄，世外桃源晒秋忙。爱的第九课，十元的幸福。太冷了，南方的冷。走，你前面帮你挡风，有效吗？好像有一点，挡到了我的镜头。是不是？哎，你知道？哎，你不接就不用做这个任务了。这个 NPC 如果你不激发他的，接，哎，还有吗？还有吗？我们可以连一起做很多很多任务的哦。爱的休学旅行，恭喜何佑君和奚淼同学成为爱的休学旅行江西站的值日生夫妻。本站游玩婺源和景德镇两个地方，经费9000元。接下来请你们安排所有人集合并发表上任宣言。上任宣言，老公，你有吗？有。你有什么？有9000块钱。是上任宣言，不是经费。但是他还要合理支配，我觉得呢，我们就可以用一半的钱去玩，用一半的钱去创业投资。我们现在集合，10:30，晚一分钟罚100块钱，晚一分钟罚100块钱。马上，走吧 ，Go Go Go。Hello，Hello， 火山 ，Hello。嗨，导游，早啊。早上好， yeah. 你们也没有迟到。Hello 啊。早上好，等一下，先给我转400块钱才能上车。你们迟到了4分钟。不要理他。王彦霖迟到。那我先按一下那个收款码。二维码收款是这个对吧？来了吗？7分钟。哦，来了。嫂子，帅吧？人呢？我相信大家一定感觉到我这种被秋风吹过来的帅气了。哎，早啊！早。早安。哎，好，少多少钱？晚一分钟罚100块钱。你自己看一下时间吧。啊？10:30，现在10:30。那我当时真是有点紧张了。不用理他。假的，你开玩笑。哎，怎么都到了？对呀、啊，我今天迟到了。是啊。哇，对不起。你还以为呢？走。那我坐最后，耶。那你一个人坐最后后面？我会想你的。这老公，我们要不要把钱分一分？好啊，一人1500行吗？老公，呀，这么多，这么多，果然是霸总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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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霸总文学，哇！你这里有1500，然后带着吧。OK。哎，谢谢老板。
好，出发吧，大家带安全带哦。Oh, yes. 我们今天呢去到婺源的黄岭。我们今天的车程一个小时左右吧。